者王俊忠台南报道，四十余岁男工程师有轻微糖尿病、高血压，平常服药不太规律。某日突觉视力模糊，以为近视度数增加或开始老花，不以为意，拖三个月才重配眼镜，竟无法矫正视力。他才到医院治疗，逐渐复原。眼科医师说，这工程师罹患分支视网膜静脉阻塞性眼中风，如超过三个月未就诊治疗，恐有失明之虞。奇美医院眼科主治医师刘景志指出，视网膜静脉阻塞是一种严重影响视力的眼睛血管疾病，俗称眼中风，其发生率仅次于糖尿病视网膜病变，好发年龄为50岁以上中老年人，盛行率约 1%， 发生率随年龄老化而增加，危险因子包括高血压、糖尿病、高血脂异常、肾脏、心血管疾病、抽烟及青光眼。柳医师表示，分支视网膜静脉阻塞型的眼中风发生率 2% 到 3%， 相较于中心视网膜静脉阻塞型眼中风 1% 更常见。当颞侧分支阻塞时，其黄斑部区域小分支阻塞情形会比中心视网膜静脉阻塞的症状轻微。患者同样有视力模糊与局部视野缺损，但严重度较轻微，这样反而让病人以为是近视加深或老花眼加重，未注意延误就诊，增加黄斑部水肿的视力损伤，甚至增加其他并发症发生，如视网膜新生血管与玻璃体出血机会。刘景志以四十余岁男工程师为例说，如患者延误超过三个月来就诊，最严重可能失明，且近来发现这类眼中风患者有增加及年龄层下降的趋势，请慢性病高危险群特别留意。另过度使用 3C 产品者，除了增加眼睛疲劳，视网膜黄斑部也会因蓝光影响提早老化，长时间坐着看 3C 不活动，也可能会凝血异常，造成血栓，增加血管阻塞机会。这位眼科医师建议民众每年接受定期视力、眼压、眼底检查，以达早期发现、早期治疗，也要针对高危险因子部分安排适当治疗计划，改善并控制使用 3C 产品时间，减少眼中风机会。